嗨，大家好，欢迎收看铁人音乐频道，我是陈磊。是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感觉到，就是在今天咱们的这个吉他设备的发展，真的可以说是日新月异。好像呢，每隔不是很长的一段时间呢，就会有一些新的产品问世给大家带来一些不同的感觉。就连最为传统的这种单块效果器在今天呢也是不断的发展，形成了很多的变化。那么也不知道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出现了一种叫做组合型单块效果器的这样的一个概念，在我们的视野当中。它呢就不同于我们常规的这种数字综合效果器，它可以说呢就是把很多不同类型的单块这个组合在一起形成了一个这种数模结合的多功能效果板。它既保有了这种传统单块音色专业的特点，同时呢又具备很多这种数字综合效果器的一些功能。更重要的是呢，它的这些操作往往都非常的直观简单，并且重量和体积都非常小，所以呢它这种概念一出来的时候就引起了很多人的关注。那么今天的节目呢，咱们就要特别给大家介绍3款来自我们国人自己的品牌所生产的这种组合型单块效果器。它们呢就是分别来自 Wilton 的 Depot、摩尔的红卡车以及 New X 的地狱犬。好了，那么今天的节目呢，又会是一期这个比较长的这个节目那么我们首先呢，就从这个功能最为简单并且这个价格也最为亲民的 Wilton Depot 开始。那么它呢，可以算得上是这个 Wilton 这个品牌里面最为知名的一个产品了。其实呢，在之前它一上市的时候呢，就在我们铁人来做过节目当时也给大家做了一些介绍。那么今天呢，因为是一个这个横向的评测，所以呢，我们再来感受一下这个 Depot 的整体的感觉。它呢是一款5丁设计的组合型单块效果器，一共有5个功能模块，包括效音器、过载、失真、延时以及背面的箱体模拟开关。而在接口的部分呢，提供吉他输入、单声道输出以及一组效果器回路。那么这款 Depot 呢，真的可以说是一款这个零门槛的这样的效果器因为它整个的功能包括操作都异常的简约其实我个人倒觉得这种简单用的效果器不仅仅只适用于这种新手其实对于很多一些对效果要求不是很高的效果类型要求不是很高的这样的吉他手来讲呢像这种设备其实更加的这个方便特别是比如说我就是这样的一个典型你给我太多的这个复杂的功能，我还倒嫌麻烦特别的麻烦。那么它整个的这个 Depot 的这个板子上面呢，它一共在音色的部分一共是3个模块，就第一个是 Overdrive， 包括这个 Distortion 失真，还有一个延时就这么简单。那么我们可以来听一下它整个这个音色的一个这表现。首先呢，在过载的部分显得我的原声是这样子的首先大家可以听一下这个原声，对，然后打开以后呢，它就变成了。对，这个模拟味还是很强的。就是我在用这个过载的时候，我试用的时候，我感觉这个声音非常的这个温暖，很舒服。对，因为今天的节目时间有限，所以我在操作上我就每个旋钮都来一下，可能这个没时间了，这个可能要1-2个小时，所以我自己都调了一个比较合适的音色现在都比较中间的位置。如果把 gain 开大的话它最大能够到这样的一个级别，它的失真。整个的声音就是很温暖的一个感觉，但是我用过载的话，一般我是不会开很多，大概开到这个中间的位置就很舒服了。对。这个表现是非常不错，特别是大家也可以听一下这种切单以后它的表现就是因为过载的话，很多人是切单嘛，对，噪音就出来了对，这样的一个感觉。那么接下去呢，在它的这个失真的部分我也听一下它整个的一个表现我也是调了一个比较舒服的位置。也是那种不是那种特别总那种感觉，声都不是特别过的那种感觉，也是比较适合这种稍微软一点，不是特别
猛的那种音乐的那种感觉啊。我们可以把这个失真的 gain 开到最大，我们听一下它的极限，大概是这种感觉。对，最大就大概是这样的一个表现力，我觉得还是挺舒服的。那么最后呢是这个 delay 的部分啊，这个是它唯一的一个就周边效果，我们也可以听一下啊，我也是对比一下这个原声的一个状态，原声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感觉。对，然后把它打开，我都调在中间的位置啊。对 ，delay time 比较长的一个感觉。对，然后你可以再进行一些细调，包括通过这个旁边的 tap tempo， 就是打点定数来进行一个定数，比如说我们快一点，1、2、3、4，它就会变成这样的一个速度，就很快了这种感觉。这样的一个感觉。然后呢，就这么简单就完了。基本上它的音色功能，就是这三个模块。然后一般来讲，我们在使用的时候，我们会把这个，如果我要更猛一点，我可以把这两个都打开，就是overdrive， 就是过载和失真都打开，把 overdrive 作为一个推子，我们可以也来试一下，就是把它整个的两个都打开，这样会比较大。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表现，然后它会更厚、更失真会更强一点了。然后呢，最多的用法就是我们在弹 solo 的时候，最多的用法还是就是加一个失真加延时啊，就是我在演出的时候基本上也是这两个东西。比如说我打开失真再打开延时，它整个的感觉这里太慢了，我慢一点，2、3、4，然后它也会形成这样一个感觉。对，然后我把它换成过载加延时，声音很温暖。这个我还蛮喜欢这个过载的音色的感觉。很舒服，有点停不下来的这样的一个感觉啊。那么除了这个音色以外呢，它的这个其他的这个功能，除了这个消音器按着不动。按一下进入一个调音状态以后呢，它旁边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开关，就是箱体模拟的开关。那么它的这个输出啊，你既可以接耳机，也可以这个接声卡直接接录音。但是呢，你要把这个箱体模拟打开。那么这个箱体模拟这个功能啊，主要也是为了大家方便大家录音啊，直接进调音台、直接进声卡这样的一个使用来设置的啊。包括它整个的这个。如果我们在接入一般的吉他箱体的时候，你有吉他箱体的话，那么我们就把这个cabinet simulator 这个箱体模拟这块关闭就可以了。所以它整个的这个 Devil 在使用上呢，相当的方便啊。包括你要是一个就是经常需要去做一些流行音乐演出啊，包括一些就是非重型的这种音乐演出的时候，我觉得这个都可以满足你的需要。包括你在 loop 里面在 loop 里面回路里面还可以接入更多其他的效果，那么基本上就能满足你更多的要求，都没有问题。那么接下去的第二台这个组合型单块呢，是来自这个非常有名的摩尔应该也是咱们国内在国际上这个知名度最高的效果器品牌之一的摩尔所带来的这个 Radio Truck 红卡车。那么它呢整个的设计呢就非常的这个有意思它整个做的就是一个这个红卡车 Radio Truck 的这个样子包括这个彩钉就是它轮胎了，包括它红色的一节一节的这个模块。那么这个效果器整个在功能包括包括重量、体积、包括价格方面，就比刚才那个 Devil 要价格会高一点，然后整个功能会要丰富一点。那么其实呢，这款效果器推出的时间呢，也有一段时间了。那么这个整个铁人今天才开始做这款的测评确实是来的晚了一点不好意思。
那么这块效果器呢是6丁的一个整体设计，包含调音器、原声激励、过载、失真、调制效果、延时、混响7个音色以及功能模块。另外呢，附带一个比较大的状态显示屏。而在接口的部分，提供吉他输入、立体声输出、带有箱体模拟的耳机输出以及一组效果器回路。那我们看到这个红卡车啊，这个上面的整个的彩钉啊，包括这个旋钮啊、波档啊，都是非常丰富啊，比我们刚才那个简约风格的 Dapper 就要相比起来就要这个复杂很多啊。那么它所提供的这个功能呢，有一些我也觉得是非常实用的啊，包括第一个啊，这个 Pew Boost 啊，它就是一个原声激励的一个部分啊，在这个部分它提供了一个 boost 的量，包括高音以及低音的一个补偿啊，我们可以听一下它的对比啊。那么我们在玩一些 fusion 啊，包括一些比较静的音乐的时候，这个效果是非常主流的。比如说我们现在是没有打开的状态，原声的啊。对，然后把它打开以后，啊，会有一些变化。对，它的声音呢就会因为我是根据这把琴的特点来调，它的声音会更加的饱满，然后泛音啊，包括它的这个也会有一点点这种过载的感觉。那么这种效果现在也是用的人非常的多。我平常用的时候，这个原声激励也是必不可少的一种效果啊。当然分音乐啊，玩金属的时候不会用。好，再就关闭下来呢，我们它的drive 部分 overdrive 的部分啊，就是过载的部分啊，我们来听一下它整个的一个感觉。对，大概是一个这样的感觉。它整个的这个包括 Dapper 也是一样，它整个的过载出来的这个模拟的味道还是比较重的啊。但是红卡车的声音会更加硬一点，包括一些这种音乐它也可以来。音量更大一点的感觉。对，可以把这个 gain 开到最大，它的过载的量大概是这么多。对，这样的一个感觉。然后完事以后呢，在 dist 就是distortion 在失真的部分呢，它提供条件也是非常丰富，有3段均衡，包括这个中频激励啊，那这个条件会让你的这个音色变化更加丰富啊。打开以后，它大概是个这样的一个感觉。现在我的 gain 已经是最大的感觉了啊，最大的。然后把它的中频激励关闭以后，它大概是这样的。然后我们把 drive 和 distortion 都打开啊，稍微干关起来，看看它的音色怎么样啊。大概就是这个范围啊，因为因为红卡车嘛，这个名字你听起来它就不是一个玩金属的一个感觉嘛，它还是走的一个怎么说这种硬摇滚的这种失真这种风格的失真啊，整个听起来的感觉差不多就这个意思。然后呢，再接下去呢是它的 modulation 调制效果的部分，它提供了3个档位的选择，第一个是 tremolo， 就是正音，我们可以听一下正音的感觉。不好意思，没打开，再来一下，看一下这样。对，你还可以通过旁边的这个旋钮来控制它的整个这个速率的一个定速啊，包括现在这个4分音符，然后我换到一个16分音符，大概是这种感觉。
对，这样调节的话，它会更加的这个精准啊，精准，它就比你手动这样调节会要精准一些。然后完事以后呢是 phase 啊，就是相位，我们可以再来听一下，大概是这样的感觉。哇，这个蛮好听的感觉啊。那这个我个人还是蛮喜欢的。然后最下面是一个 chorus， 合唱加 flanger， 我们可以也来听一下它整个的这个变化，大概是这样的一个。那这3个档位我觉得还是蛮实用的啊，整个的这个声音还是至少听觉上第一耳朵听上去是很舒服的，不是有的听上去就感觉脏脏的一些感觉啊。那么这是这个 modulation， 然后最下面一个是 delay， 同样的它也形容为一个这个旋钮的这个定数啊，4分音符、8分音符这样的一个情况。然后呢，它提供也是3个档位、3个类型的选择。第一个是 analog， 就是一个比较复古一点的这个模拟的这个延时，我们听一下。对，我们听一下整个的变化。这样的感觉，包括高频。好，然后下面一个是 echo 回响，会有一些变化的感觉。好的，好的。然后完事以后，最后一个是 digital 数字延时，数字延时是最干净的啊，最干净的啊，就是前面2个会有一点复古的感觉啊，这个就是很干净的一个。所以说我说延时啊是每一个吉他手都必备的一个利器啊，所以这个做的还挺不错的。然后完事以后呢，这个 reverb 混响，那么这里要着重的来讲一讲这个混响，因为它我觉得是整个的效果啊，包括3管效果器里面混响做的最有特点的，因为它是带 shimmer 的啊，带一个 shimmer， 我不知道 shimmer 怎么样翻译啊，我们可以听一下，它就在你的延时音里面带了一种那种效果，我们可以听一下，大概是这样的感觉。打开。哇，这个还在那里呜的感觉到，这个确实啊，它是因为其他的2个都是常规的混响啊，那么这个呢是非常有特点，它带 shimmer 也是现在很多新派音乐，包括一些玩这种，包括指弹啊，里面都会用到 shimmer， 让你这种效果会让你感觉根本停不下来啊，就是你只要一旦弹进去了说我就不弹，我就不进去了，我现在在外面待会儿，就是完全有那种。怎么说呢？那种融入感啊，就是让你整个的融入到那个混响的环境里面去。如果当然你把这个 shimmer 关掉，把它所有的参数都关掉的话，它也是一个常规的混响。那么我们听上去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感觉。打开。对它的这个整个的混响的这个量也可以开得非常的大这个整个调节范围还是比较大，所以这个混响我觉得是这3款点我个人还是非常满意的一个。当然这个 Dapper 是没有了，这个我还是蛮喜欢，而且它操作起来比较简单啊，比较简单。它可以调节的这个范围是很大的。然后讲完了整个的这个音色大家会发现这个红瓦车方面有个屏幕一个比较大的屏幕。那么这个屏幕呢，
是一个是3款里面最大的。它的显示呢可以方便，你就站着，我们演出的时候站着弹琴的话，你能清楚的看到脚底板。脚底板上面的这个效果器，它的不是脚底板上面这个脚底的这个整个它的一个状态啊，包括它调音的状态，包括它提供了2种模式2种模式可以给你选择2种模式使用的模式。第一个呢就是常规的这种这个组合型单块的一个模式，就是你按一下打开一个，按一下打开，那个就是 L 形式，就是它的 Live 模式。然后完事以后呢，我按住这个2个不动。就切换到 P 模式，P 模式呢，就是你可以把你所有在 L 模式里面组合的做好的音色，比如说我现在是混响的状态，对吧？我现在再调节一下。好，我做好了。如果我做好了这个音色，我这个可以按住任何一个键，把它保存进到并去比如说按到4，闪。好，到停的时候，我就已经保存到第4个位置，然后我用这2个切换过去以后，再按4。它就是刚才我的那个音色，当然我也做一些其他的音色，包括我都储存好了。对，然后我还做了一些原声的，包括这个。对，它2个模式就方便你在演出包括你调节的时候来使用。然后呢，这个按钮这个闪这个紫色的这个按钮，它除了这个切换功能包括打开这个调音器以外，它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就是什么呢？它可以tap tempo 嘛，它不仅是可以定这个 delay 的速度，还可以定这个整个这个 modulation 调制效果里面的很多速度都可以通过这个来进调节。你就必须要按这个旋钮它有时候还没有你这个 tap tempo 这么来的方便。那么最后一个压轴登场的呢，就是这个功能最强大，价格也是最高，包括它整个的重量体积也是最大的大家可以听到这个踩钉的声音，这个好猛的这个踩钉这样的一个做工很扎实的这个 NUX 的 Cerberus 地狱犬这个名字好像有点屌它呢也是一台6丁设计的复合单块，音色功能呢包含了效音器、激励、过载、失真、调制效果、延时、混响等等很多的类型。而在接口的部分呢，同样也是非常的丰富，带有电源开关、吉他输入、立体声输出，带有箱体模拟的耳机输出、MIDI 接口、USB 接口以及外接踏板接口等等。好，要说到这个 NUX 的这个地狱犬可能有很多朋友之前有关注过，因为它确实是一款这个功能非常丰富的这样的一个效果器，我都不敢说它就是一个单纯的这个组合型单块了，因为它还集合了很多这种数字综合效果器的一些功能。可能我们铁人要拿出1集或者2集节目来讲这个地狱犬，可能这个它的这个内容都是够的因为它确实它的用法包括它的可能性还是很多。那么今天的节目呢，咱们还是来挑一些比较直观的部分来讲那么首先呢，还是这个 drive 的，我们还是来听音色首先是这个 drive 的部分，那个过载的音色。那么首先呢，它的原声是这样子的感觉，然后把它打开。对，是这样的一个很干净的它有一点数字的感觉，又有一点这个模拟的，它这比较综合的一种这种过载的音色。比如说我们开小一点的感觉，它大概就是有这样的表现力。对，再开大一点，大概就是。对它整个的可调的这个范围、失真度的这个范围还是很大的，开得很大的话，它也可以很硬摇滚的感觉。然后呢，再接下去呢是这个distortion 就是失真。那么这个叫地狱犬嘛，这个这么金属的名字，是不是它的这个失真也足够活力我们来听一下打开，现在 gain 我就直接开到最大吧，这样。这样一
一个感觉，还是挺生猛的。而且这个地狱犬在失真的部分啊，包括它两个同时打开的时候，就失真和过载同时用的时候，它还很贴心的做了好几个模式啊。你可以把这个失真放在过载的前面，或者是后面，或者是两个同时使用，把音色混合起来。我们来听一下它们的感觉。那么首先第一个模式，我们把它同时打开啊，感受一下，感觉一下啊。对，然后第二个模式，两个混合起来。然后还有一种模式啊。对，三种模式都可以给你带来不同的一个音色表现。那么也是觉得，在这种效果器里面有这个功能是非常少见的啊。基本上，我是没有见过可以调换这个位置的这种组合性单块。好了，那么失真的部分就是这样子。然后呢，我们再接下去看到这个地狱犬的 modulation 啊 mode 的这个调制效果的部分，它也分为两个啊，虽然它只有一块，但是分为两边啊。那么它有两种效果，第一边呢是这个 chorus 啊单一的这个合唱效果，那么另外一边呢，它还提供了这个正音啊、phaser 啊、这个喇叭旋转啊的其他的三种效果。我们可以来听一下它的合唱有三种模式啊，三种模式。我们先打开合唱的第一个模式。对，这个很温暖的一个感觉，也比较复古的一个感觉。第二个呢，我们再听一下。好，最下面一个很现代的感觉啊。对，而且我们把它速度调快一点啊。它的这个速度调节的时候，调节的时候，它旁边这个小小的这个屏幕啊，都会显示出它的一个状态。这个也是这三款里面只有它有这个显示啊。我们可以听一下，把速度加快一点，我们听一下它的表现力。深度也加大一点啊，干脆都加大一点。对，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合唱的一个感觉。那我们把它关闭掉，然后再听一下它另外一边的这个其他的三种效果。第一个呢是 tremolo 啊，我们听一下，大概是。对，第二个是 phaser 啊，相位，听一下。这个我对这个相位效果还是比较情有独钟的啊。这个好，最下面是一个这个 UV 啊喇叭旋转的一个，我们听一下。对，然后这个模块里面的两边的这个效果啊，都可以同时打开。那么现在我们把这个 tremolo 再加上合唱一起打开，都打到中间的位置，我们来感受一下，大概是对，所以呢，它在这一块的这两种效果叠加的话，它可以让你的这个音色确实是对你的原声啊，特别是原声就是更加丰富的一个表现力。然后最后一个也是分成两边的这个延时和这个混响的这个模块。那么它的延时呢也提供了三种的这个类型可以选择啊，按年代来分。我们首先原声是这样子的然后我们把它的混响打开。延时打开大概就是第一个我们把这个速度稍微调到300是我一个比较常用的一个速度，大概是这样的感觉。对。
对，70年代的应该是比较复古一点的这种延迟了。然后第二个呢是磁带延迟，那更早了，60年代的啊，上面写的也是60的一个感觉，我们听一下。对，有意思啊。然后我们在最现代的啊，应该是是 digital 的一个数字延时的一个感觉，应该是很干净的一个感觉，我们听一下。然后呢，我们把混响关闭掉，然后听一下它的把延时关闭掉，听一下它的混响啊，功能太强大，有点错乱了。好，然后我们再听一下它的混响。对，第一个呢是一个这个台湾混响的一个感觉。第二个呢是一个平板混响，大概是。最后一个呢是这个后的混响啊。那么除了它的这些效果以外啊，它整个它中间延时混响中间还有一些小图标，那么你还可以来选择它延时混响的一个串联模式。可能在一个音箱里面大家听的不是很清楚，那么我们在耳机的时候，这个延时混响并联，或者是延时在混响前面，混响在延时前面，它位置不一样，出来的效果也是完全不一样的。好了，讲完了这个音色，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地域选上面一些比较实用的一些很直观的一些功能啊。首先就是它上面的这些按钮了啊。首先我们看到这个 Q Dry， 它就是一个怎么样的原声消除的啊，这个原声消除的一个功能。当你只需要效果音的时候，按下这个键啊，你的这个原声就被怎么说呢？就被消掉了吧啊，这样的感觉。我们在延时的部分呢是最为明显，我们可以听一下延时，打开以后是这种感觉。对，如果我们把 Q Dry 打开，就没声了。对，我原始的这个第一下就没有了，就只有效果音。啊，就这样的一个感觉，这包括周边的时候也可以利用到这样的一个功能。比如说现在我打开的状态是这样子的，好，如果我把它Q Dry， 对，这个整个的这个原始信号，它的这个部分声音的部分就会变小很多啊。那么这个是一个功能。那么第二个呢是 CAB， 就是我们的箱体模拟的一个开关。那么只有这3款里面只有这个地域选可以选择这个箱体打开还是关闭，那2款呢都是在它的这个耳机输出里面，包括它的常规输出里面就带有了箱体模拟啊，是无法关闭的啊。这个呢可以，因为它接口很多嘛，所以你可以选择开与关。那么当你打开的时候呢，它的2个输出里面有一个是带有箱体，另外一个就没有啊，所以我们在现场演出的时候，一个就可以进调音台，一个就可以进我们的普通的音箱来进行更为丰富的一个音色的一个处理。好，这个是这个啊，一个来讲啊。那么再下去一个呢，就是这个我们的这个地域犬啊，它也同样可以进行音色的保存，就像我们的这个红卡车一样，但是它所给你保存的位置，提供给你保存的位置呢，比红卡车多很多，它也可以保存100多个这个样的音色啊。那么通过这个 Save 键就可以直接保存，然后我再按住这个不动，就进入一个 Preset， 就是那个预制的模式，跟红卡车一样来进行，就是一个个的音色来选择，而不是就是说按一下它打开一个模块，按一下打开一个模块了。好，最后呢是这个 CTRL Trail 的这个按钮，它就负责是这个键的一个设定啊，你可以把这个键设置成任何一个就上面有4个嘛，也不是任何了，就是4个规定了的这4个模块的开关。那么现在呢，我现在状态是这个混响的开关比如说我要混响打开，然后通过这个键按一下，它是关闭的，就是现在是没有混响的状态。那么混响呢，也只能通过这个键来进行打开。
啊，就是这样的。然后我可以把它设置成什么呢？一个非常实用的功能，就是把它设置成 boost， 就是激励啊。当我在弹节奏的时候，我要切换成 solo 的时候，那么通过这个键就可以马上把音量提起来。那么后面有个旋钮啊，专门调你这个 boost 的音量大小。那么我们打开以后，原来是没有打开的状态，现在是关闭的状态啊。我们听一下原始的信号是这么大的大小，然后把它打开。明显大很多啊，还可以大啊，还可以大。那么这个功能是，如果是我要用这个的话，我一定会把它设置成一个 boost， 因为我在失真的时候是一定会用到这个功能的。比如弹 solo 的时候，我马上要出来，那么就通过这个键打开 boost。那么整个这个地狱犬，它除开这些看得见的部分以外，其实它还可以通过 USB 接口来连接电脑，来用电脑来进行更多的音色的这个处理，包括你的编辑啊，这个也是只有地狱犬在这3款效果器里面只有这一款啊是有这个功能的。好了，那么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这3款组合型的单块效果器呢，就给大家介绍完了。不知道大家的感觉怎么样啊？反正我在试用过以后，个人还是相当满意的。虽然他们的整个的定位和卖点都截然不同，但是满足不同乐手的需求，我觉得在品质方面是绝对没有问题的。那么好了，感谢大家收看本期铁人音乐频道乐器测评，下期再见。